昨天晚上的时候住在这里，现在已经天亮了，我也起床。晚上住在这里，白天的时候有点吵，但是晚上的时候是很少。晚上的时候睡起来挺舒服的。把帐篷给收了。接下来不知道会不会下雨，这天气的话有点暗。来了2匹马，这马正在吃草。这边有很多家里面会养羊啊、养牛、养马。现在这个马别摸了。想吃我的青菜。我要把我的吃搞到了。玉米羹，挺喜欢吃的。这个毛一溜一溜的。来去县城里面加点油啊，把我的油加满，加满油的话可以跑500公里左右。92加满。可以了，那就往下走了。楼梯到里面46。刚才这个车已经喝饱了，刚才加油的话加了有46吧。这边加油挺贵的，7块6一升，加了6升，6升多。加满油之后呢，准备离开这个县城了，准备去金川县嘛，往那边走。那边我也没去过，到时候打算去那边去看看啊。看这个天气可能还会下雨。今天骑车感觉有点冷了，虽然我穿着羽绒服，但是还是感觉有点冷。等一下我再添加一件衣服。高原这边天气就这样的啊，如果阴天的话就感觉有点冷，如果出太阳的话就稍微舒服一些。我还是比较喜欢天晴的天气，天晴的天气在高原骑行还是蛮舒服的，天晴的天气能给人带来温暖，特别好。这边森林覆盖率非常高啊，这个山上面种了很多的树。这个房子记得挺好看，房子里面放了一些转经筒吧。给你们看看当地农村的房子啊，这边的房子建得蛮漂亮的。这个房子看起来是用那个石头砌成的。我靠，这个地方有个藏獒。对面有一只藏獒。来到一个小村子，他们的房子确实建得漂亮啊。这种风格的房子我还是第一次见。藏獒，生活在这个地方的人不仅有藏族人，还有彝族人。我要命的牛牛躺在路边。
下雨了，下雨了！我发现我这个车动力变弱了啊！现在我骑的是4档，但是这个动力的话上不去，使劲的扭就没动力感觉。你看，这个坡也不陡啊，为什么没动力？动力弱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是因为这边海拔比较高嘛？海拔高的话，这边有点缺氧，就导致那些发动机燃烧不充分啊，是吧？就造成动力特别弱。下坡还好一点吧，如果是山一点坡的话，它就不行了。慢点就慢点吧，慢点就慢慢的骑啊。现在的话，我也不是很着急，即便着急也没用，是吧？这个车的动力就这样，连车都有高原反应的，动力不太行。高原缺氧的话，你用那些普通打火机打火的话是打不了火的啊。要打火的话，需要那种高原打火机才能打到火。来这边呢，有些人他适应不了的话，他也会有那些高原反应。不仅人会有高原反应，像那些食物，有一些它也有那些高原反应。比如说面包啊，是吧？面包如果你拿到高原的话，它会膨胀起来。有些人他来高原受不了的话，他会有那些高原反应，他会有头痛啊，是吧？我来高原这么久也没什么反应，可能是因为我适应了吧，适应了就没事。有些人他就适应不了的，看个人的体质吧。我感觉我的身体还是挺强的啊。这下坡稍微能骑快些了。鸡丑山隧道。这个名字感觉有点奇怪，要进隧道了。这个地方的地理环境有点像西藏的林子，西藏的林子那边也是有很多的森林，有很多的树。这边种的是不是薰衣草啊？蛮漂亮的。来这个地方天气就变好了，天上飘了一些白云。高原这边的天看起来好纯净，有的时候看起来很纯净。现在出太阳呢，就舒服很多了，暖和很多了。这个太阳照到这个身上面，特别的舒服。进来一个隧道，连灯都没有，有点看不太清。这里面好黑呀！看到出口了，我这个车在4000的海拔的时候，感觉动力不太行，但是来到3000多的海拔，就感觉动力恢复了一些了。现在骑车的话，有力一些了，要比在4000多海拔的时候要有力。来到一个乡镇，他们的房子的外墙的颜色都是黑色的。很有特色啊！窗户它是那种黄色的。镇子上有一个很大的白塔，他们地里面种的一些那些青稞，还有一些油菜花。这边是油菜花，这边好像是青稞。今天的云好洁白，那些云都跑到那个山头那里。我们一直都在路上，寻寻觅觅追逐着梦想。所有的不堪，那只是一个过往，再大的风浪也不能把我阻挡。生活本来就是这样，平平淡淡不停地奔忙。美丽的风景就在你我身旁，让幸福的花在心中绽放。
今天来这个地方，看到这里有很多野花，这花的话蛮漂亮的，有这个紫色的，还有这种颜色黄色，还有这种叫什么花？基本上我打算种在野花丛中啊，用在这里也可以啊，这个地方挺不错的。这天有点黑，我赶快搭帐篷了。等下下雨的话就不方便搭帐篷了。帐篷刚搭上，这个雨就下起来了，还好把我的帐篷搭上了。帐篷借雨撑。我要吃饭了。饭吃。今天买了些鸡蛋，打算煮鸡蛋吃。这种有盒子的鸡蛋比较好喝一些，没有那么容易废。晚上做饭在这个帐篷里做，没在外面做。在外面做的话，容易被那个雨淋。做好就可以吃了。晚上煎了一点鸡蛋。这雨也不知道下到什么时候。下雨有个好处就是晚上的时候特别容易睡着。骑车今天骑了有差不多150米了。我这个地方属于康定市的，看看明年下不下雨的。如果明年不下雨的话，那就走了；如果它下雨下很大的话，那就不走了。下大雨的话，我就怕那些山外面掉石头，有这个风险。还在下雨。刚才的时候吃饭也吃饱了，吃饱了到时候整个视频。
第二时间到这儿泡水饺。